二丫小妙招实用又有趣。大家好，我是二丫。平时呀，咱们在家里吃饺子，在吃不完的情况下呢，都会放到冰箱里面去冷冻起来。但是等再拿出来的时候呀，就会发现这饺子呀冻的时间太长了，都会有这种冻裂的情况。那今天呢，二丫就来教你一招，包好的饺子放到冰箱里，如何才能够不冻裂。首先呢，咱们先把刚包好的饺子放到冰箱的冷冻室里面，放15到20分钟左右。然后呢，把饺子从冰箱里面拿出来，看到这个饺子皮微微发硬就可以了。接着呢，咱们准备一个保鲜袋，把这个饺子呢给它倒进去。咱们把饺子装到这个保鲜袋之后呢，给它封上口。切记呢，这个袋子里面一定要保存一定的空气哦。最后呢，咱们再把这个袋子放到冰箱里面。这样呢，饺子放在冰箱里面放1年呢都不会冻裂了。怎么样？今天这个让饺子不冻裂的小妙招你学会了吗？快回家去试一试吧。那之前呢，二丫跟大家分享过如何煮饺子才能够不破皮的小妙招。如果你想知道的话呢，就快去公众号搜索“二丫小妙招”，回复“饺子”2个字就可以知道了。那如果你觉得今天小妙招还不错的话呢，就可以给我们点击右下角的大拇指，给我们疯狂点赞哦。还可以点击右上角的3个点，把它分享给你更多的朋友，让他去帮助到更多的人。那如果还想知道更多免费又实用的小妙招，欢迎关注我们二丫小妙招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